一分钟带你了解精彩剧情。孔方无法突破日军看守，只好顶替第二个活体去往实验室见向海音。当向海音看到来人是孔方时，顿觉晴天霹雳。但孔方镇定地一步步攻破了瓦格纳的心理防线，说服瓦格纳与他合作。他们计划由瓦格纳为孔方注射毒气，保证他进入植物人状态但意识清晰，再让日军将孔方尸体扔入悬崖下的湖水内，由向海音通知巩大河湖内接应。抛尸的队伍出发了，巩大河等人连忙赶往湖边。藤山将孔方身上绑上石块抛入湖底，巩大河潜入湖底救出孔方，孔方用哨子暗语眨眼示意迅速撤回古墓。我说来了啊，毒死了，应该是我哥带人毒的，里面应该出事了。我看是出大事了，上面灯管也封锁了，怎么办？走，过去喝酒喝酒。藤山先生，夏海英小姐，到底是发生什么事儿，需要别人照顾啊？这我也不清楚，是张军这样办，我希望你能照顾好夏海英。わかりました。頼んだぞ。报告将军，我已经把那个仓库贴上了封条，任何人不准进出。你刚才说仓库里面有五个人躲着。对。你进仓库检查了吗？是的，还是原来的样子。厂长谭震在里边吗？他不在，副厂长刘百刚在。命令部队洞口内外严加警戒。哎，擦擦脸吧。不用了，你要想清醒可以给你自己擦擦。我刚才出去看了一下，日本人现在对我们的确看管得很严。是对你看过的严吧，他们对我并不关心。你倒是挺自信的。哎呀，怨我，怨我，怨我，都怨我。大河，你别自责，不信你打我话上来。你没逃出去啊，兴许是救了大家。你逃出去也好，不逃出去也好，都不影响小鬼子把山洞给封锁了。可是如果你真的逃出去了，那咱们现在团部根本就不知道咱眼下所发生的一切，不知道咱们的计划就会失败，损失那就大了去了，你明白吗？说吧，你的任务到底是什么？我的任务是要销毁毒气种子，还有制造毒气的配方。那你之前跟我说的都是在骗我的。骗你？那你们对我的伤害更大，绑架、关押，甚至还有谋杀。我跟你计较过吗？你心里最明白，如果我要跟你计较，根本没可能坐在这儿跟我说话。好吧，我承认绑架和关押，但我绝不承认谋杀。在这种非常之地，咱们两个最好还是彼此坦诚的好。在这虎狼之地，你居然需要我坦诚？别跟我玩这种低级的心理游戏了。信芳，同志，我不是你的同志，同胞好了吧？说实话，当时我听说你来虎头山是有来无回，虽然心里很感佩，但是还是挺难受的。但是你现在说你还想活着回去，我真的很欣慰。不是我想死就死，想活就能活得了的，你欣慰的未必太早了。你现在应该为你的生死担忧才对。哎，不对呀。怎么不对呀？问题它是这样的呀，你看啊，我呢出洞没出了，被鬼子发现了，追我，我又回来了，然后就封锁了。哎呀，不是，跟你没有关系。鬼子追你回来之前，那洞口就封锁了，你明不明白？
事情已经这样了，再分析也没用。报告，连长，我有不同意见。说，连长，地道被堵死，洞口被封锁，你说你哥从哪儿下来，给我们下达指令？封锁是暂时的，连长，时间就是生命了。你什么意思？你看啊，你哥现在什么情况咱们不知道，向海英老师现在什么情况咱们也不知道，但是有一点是清楚的，咱们没有被暴露，对不对？我暴露了？你别插话，我指的是咱们这个据点。 既然咱们这个据点没有暴露，那我就可以发挥我的最大优势。我明白老陆的意思了，你是想说，趁鬼子头还没有察觉之前，如果他敢冒头，你就一枪崩了他。连长，射人先射马，擒贼先擒王，下达命令吧。不行，连长，现在是杀横我国最佳的时候，如果他要发现了蛛丝马迹，等他反过劲儿，咱们再杀他就没有机会了。鸟无头不飞，我同意老陆说法。 蛇，蛇，蛇，蛇无头不走。哎，同意，同意。对对对对对，反了你们！我说不行就不行，杀了鬼子头，逃出去之好，逃不出去咱们全完蛋。我想知道你拿到毒气的种子和配方之后怎么逃走。我现在不能告诉你，那你能告诉我什么？我能告诉你的就是，在我完成任务之前，你们谁也不能走，更不能带走瓦格纳。 否则，我们就是玉石俱焚，绝不是威胁你，因为我有个七岁的女儿在组织手里，所以我必须完成任务。他爸爸呢？3年前，空战阵亡。 你的意思是，如果你完不成任务，你的组织会杀了你女儿。不，他们不会杀的，会把他培养成跟我一样的人。连长，自打我报名参军打鬼子那天起，我压根就没想活着回我们济南府。没说你，出城入室对咱们来说算不了什么，咱们现在最主要的任务就是保卫兵工厂的有生力量，他们是国家的人才。 咱不能胡来，连长，我明白你的道理。你是指的是在能解救的前提下。现在我说的是，如果解救不了呢？如果解救不了，现在是杀横纹阔最佳的时机，过了村就没这个店。陆达，怎么就营救不了？这不还没到绝境吗？连长，这还不是绝境吗？陆达，你觉悟到，把他枪给下了，在那儿呢。拿好。不是，连长，你给我下，枪在你手里，危险。觉悟，大哥。 这也是人体实验吗？报告将军，这是我随手画的，由于急着过来，忘记了取出，请将军恕罪。这有什么可恕罪的？这是你的家吗？是的，将军。日本国真是太小了，也很像我的家。
能送给我吗？将军，这些习作还拿不出手。你当军画师可惜了。签上个名字，送给我吧。嗨。将军，看见那个电源盒没有？哦，一会儿你把零线和火线打在一块儿，会吗？听不懂。你怎么这么笨？就你这样，还当大学教授？我教的是心理学，不是物理学。零线和火线搭在一起会使电力短路，我必须趁黑出去一趟，到他们的电报室，不把他们电报机捣毁，明天你就死定了。你到底行不行？我也不知道。扶我过去。这什么？这是。干嘛？一会儿你要用筷子夹住它，把这两端放在这两个孔里，记住，一定要用筷子夹住。这个我知道。记住啊。用筷子夹住放进去以后，我想煽动你的电力就会短路，但鬼子一定会马上修复，所以当你看见灯亮的时候，一定要把这个动作再做一遍。在我回来之前不能让电力恢复，否则我肯定会死在你前面。我知道了。石天君，你在731部队的时候，也是画活体实验过程的吗？嗨，按照你的经验，瓦格纳教授的实验结束了吗？报告将军，上一次是细菌和糜烂性毒气的实验，跟这一次神经性实验不同，所以我也不能确定。瓦格纳教授的实验是否结束了？所有的实验都大同小异。说你的直觉。将军，我的直觉是结束了。你的直觉是对的。我虽然不懂毒气，但是从你的绘画过程当中，我也能读懂点门道。这个瓦格纳教授真是个老狐狸。石天君，把他收拾好，带回去，保存好。嗨。
你们俩这是怎么回事啊？能不能不出去了？太危险了！我必须要出去了解一下情况。一无所知才是最危险的，赶紧组织人吧！啊，好吧，好吧，阿尊，快组织人！来，我去给他们带到这里。快，快，快！雪好了。闭上眼睛啊！你懂什么？我要学会比他们更先适应黑暗。你真的很有经验。作为教授，你应该惭愧，你的生活常识实在太差。伟空，彭伟将军，我是工兵队伍长山本，奉命检修电路。口令：三加七。是。去吧。哎。
合言葉、明日すご。14。貴様誰だ。待て。言葉、よふたさし。言葉、よふたさし。答えろ、さなどうぞ。16。你怎么在这？阿姨呢？在我那儿。带我去。止まれ。要不然你去我房间吧。不能去，一会儿日军肯定会挨个房间搜查，我想这儿应该是最安全的。坐下。彭伟阔知道毒气的证据有很多，但是塔崩的种子和配方很难搞到。我必须拿到种子和配方，否则救不了我自己，更救不了我的孩子。孔芳，咱们就帮帮新芳吧。不是帮我，是帮你们自己。嘘。将军，这么晚了，你还没有休息啊？向音小姐好点了吗？她身体还是很虚弱，我刚才给她擦了身体，刚刚睡着。好，麻烦你现在就去瓦格纳教授那儿，通知他，明天日落之前，我必须要拿到他第一批研制出的气体种子。您不是说给他三天的时间吗？这不是你应该问的问题。抱歉，我马上就去通知他。
将军，你要进来看一下韩英小姐吗？啊，我就不打扰她了。通知万瓦格纳教授，上我的指挥部去一趟。Wann können wir heute Abend schon los? Nein, es liegt nicht an uns. Die Kontaktperson von Kung Fang konnte auch nicht aus dem Berg. Heng Wei Kuos Wachen sind überall. Wir haben nicht mehr viel Zeit. General Heng Wei will die Nervengasproben schon in 3 Tagen haben. Wenn er sie hat, dann sterbt ihr und ich auch. Herr Wagner, Heng Wei Kuo hat seine Meinung geändert. Was meinst du damit? Er will schon morgen Abend das Giftgraskristall. Woher weiß er, dass ich das Kristall schon habe? Haben Sie sie schon fertig? Haben Sie sie wirklich schon fertiggestellt, ja? Sie müssen mir nicht antworten. Aber es geht hier um Ihr Leben. Ja, ich habe das Tabun schon fertiggestellt. Wo ist es? Das kann ich dir nicht sagen. Die Herstellungsformel. In meinem Kopf. Professor Wagner, Sie können ihm keins von beiden geben. Das kann ich dir nur versprechen, wenn er mich befreit, bevor mich General Heng Wei Kuo tötet. Ich werde mir Mühe geben. Aber bitte vertrauen Sie mir. Nur wenn Sie die Kristalle und die Formel für sich behalten, haben Sie eine Chance zu überleben. Sonst werden wir getötet.刚才还没有告诉我，那么黑，你怎么辨别出来就是我？山洞里一共就2个女人，不是海音就是。谁呀？海音小姐，我是松下太郎，奉命检查电力短路原因，请打开门，我们要检查你房间的电路。啊，抱歉，我已经睡下了。对不起，我们很快就能查完。松下队长，信芳小姐，你怎么在这？我奉横尾阔将军的命令，在这里照顾海英小姐。将军刚才亲自来检查过，你还要检查吗？信芳小姐，我们必须各处都查。海英小姐她今天贫血症突发，刚刚躺下。将军他刚才的确来过，啊，这样吧，你可以叫一下附近的哨兵问一下。我去过来。将军はこの部屋を見に来たか？はい。先ほど来ましたが、電力は回復したのでどうやら帰ったようです。不好意思，打扰你和韩英小姐休息了。危险展示过去了，韩伟阔让我到他那里去一次。什么事儿？
知道，但是今天晚上应该没事儿了。不过刚才我去问了瓦格纳，他说毒气的种子已经研制出来了，但是配方在他脑子里，看样子他会把种子交给恒伟阔，但是配方不会。我先走了。高将军，你有事找我吗？新房小姐，我要询问保罗先生几个问题，要得到他准确的回答，所以希望您翻译一下。是。保罗先生，你为什么在半夜里边四处乱转 ？Warum laufen Sie nachts überall herum? Das mache ich nicht. Der Strom ist ausgefallen. Ich wollte nur jemanden fragen, was los ist.因为停电了，我出来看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好，这个回答理由非常充足，但是我想问你，你想出去问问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藤山君叫住你的时候，你为什么要跑呢 ？Er trägt eine Waffe und klingt sehr unfreundlich. Wenn ich freundlich gefragt werde, laufe ich nicht weg. 在黑暗当中，声音非常的不友好，而且枪指着我。我能不跑吗？黑暗中怎么能发现他拿着手枪 ？Woher wissen Sie im Dunkeln, dass eine Waffe hat? General Hanwei, wenn ich es nicht beurteilen kann, ob der Gegner im Dunkel eine Waffe trägt, ob die Umgebung gefährlich ist, warum zahlt Herr Wagner so viel Geld, damit ich nach Fernost komme, um ihn zu schützen? 如果在黑暗当中，对方是不是有枪？在黑暗当中，我是不是处于危险的环境？这么简单的事情我都无法应付的话。瓦格纳教授不会重金把我从外面请来，到远东来保护他的安全。这山洞，乃至虎头山，都在皇军控制之中，你不会不知道吧？而且你跟瓦格纳先生是我的朋友，怎么会有危险 ？General, das glaube ich nicht. Aber ich bin mir sicher, dass auch Sie glauben, dass man immer überall in Gefahr sein kann. 我不这样认为，我相信你也不是这么认为的。危险无处不在。我现在认为你就是个危险。Dass Sie eine Gefahr sind. Bin ich nicht. Ich möchte, dass Sie Professor Wagner hierher holen. Er wird meine Unschuld garantieren. 保罗认为他不是危险。如果您不相信的话，可以请瓦格纳教授来证明他的清白。因为你的行为已经不清白了。Ihr Verhalten macht Sie schuldig. General, ich habe nichts gemacht. Ich wollte nur der Gefahr entziehen.我只想摆脱危险。保罗，你我都是身怀功夫之人，你刚才对我的攻击，招招致命，可见你心怀鬼胎，急于逃脱。Haben Sie es nicht auch ernst gemeint? Das ist nur eine instinktive Reaktion und kann nichts beweisen. 彼此彼此，你对我下的都是狠招，我想摆脱有什么不对吗？既然保罗先生。不坦诚自己的行为，我们也不急于得到答案。Da Herr Paul jetzt die Wahrheit nicht sagen will, wollen wir auch nicht sofort die Antwort. 只能委屈你一下。Sie können bis heute Abend 换个房间居住，晚上好好想一想。Das lehne ich ab. 他抗议，这不是欧洲，荒郊野岭，您就别抗议了。西方小姐，你也回去休息吧。搜查保罗的房间。嘿。
络队抓走了。他说什么了吗？暂时没有，他只是说停电的时候他出来走走。先别管他了，孔芳，你得计划一下下一步我们该怎么走。其实你应该跟我们一起走。只要你们配合我完成任务，我会跟你们走的。孔芳，我个人已经答应信芳了，咱们就配合他吧。我并不反对。好，谢谢。只要我完成任务，我一定会跟你们走。其实完成你的任务和我们的撤离是分不开的。你只有先帮助我们撤离，才能在撤离当中完成你的任务。你又想耍什么把戏？到现在我没办法相信你们。我没有跟你玩把戏。种子和配方在瓦格纳手里，瓦格纳答应跟我们一起撤离，所以你只有跟我们撤离，才能完成你的任务。配方在他手里，种子未必。配方在，他暂时不会交给恒伟库。对那个仓库起了疑心，贴了封条。如果我们动了封条，他们肯定再一次的彻底清查那个仓库。所以，我们逃离只有一次的机会。也就是说，今天晚上11点，我们必须要撤离。所以，我要尽快的下决定。我想你也是。好，你们答应我两个条件，你说。第一，保证我拿到种子。你跟瓦格纳熟，这一点你能办到。在看到种子以前，我是不会帮你们的。第二，就是逃离以后，你向我保证瓦格纳交给我。我能做到。就这么定了。这些东西，接下来是一些顶级间谍设备，保罗此人必须间谍也。都不是省油的灯。如何处置他？手里若有牌，
不要急着往外打，明天再说。哎，还得出山一趟，不，能不能换个人啊？我不是怕死啊，我是怕完成不了任务，再把大家连累了。我就是个平时浑水摸鱼过日子的人，真扛不了这么大的事儿。你别啰嗦，我哥让你去就去。哎，你啥都不会干，你就会跑个腿，你还不乐意啊？不是，干啥？鲁达。你说两句呗。我没什么可说的。作为八路军的神枪手，全军射击比武次次得第一的人，我现在手里没枪，你说我有什么可说的？你没有枪了？啊，你弟弟把我的枪给下了。为什么？哥，夜里没走成，暂时跟你们联系不上。陆达嚷着要杀鬼子头，我怕他不冷静，坏了事儿。就让学武把他枪给下了。学武，把枪还给陆达。给他吧。大哥，你听我说，去团部这个事儿呢，还得由你去完成。因为以前你是依靠着黄老铁，现在没有黄老铁了，你要靠你自己。孔老师，我认为我们可以给大河打个掩护，你看怎么样？他可以成功的。行，那我豁出去了，我再走一趟。大河，我告诉你，如果碰见敌人了，你能藏就藏，千万不能让啊！哎，你们好好准备吧，我先回去了。你走吧，我再陪你一会儿。
正回去也睡不着。怎么，你也失眠吗？那你平时怎么睡？吃药呗，我带来的药快吃完了。我明天就要离开这儿了，没关系。要不要上来躺会儿？对不起啊。用这句话就算道歉了。万一，不是说万一我有什么事儿，或者我不在了，你能帮我照顾我女儿吗？呸呸呸！别说这么不吉利的话。干我们这行，没有吉利不吉利这一说，只有成与不成。你答应也好，不答应也好，给句话就行。嗯，你还有什么亲戚吗？万一，我是说万一啊，你不在这儿的时候，我可以把你女儿带出来，交给你信任的人。我入行11年，自从我妈妈走了以后，我就再也没有信得过的人。清芳，我答应你，如果你不在了，我一定想办法把你女儿从你那个组织里面带出来，我给她上最好的学校，受最好的教育，我答应你。谢谢。她叫什么名字啊？她叫林婉莹，长得很像我，你一眼就能认出她来。他很聪明，也特别懂事儿。每次我出任务，从来不问我什么时候回去，他只会躲在窗帘旁边，躲在那后面看我。可每次我回去，他一定会在门口接我。他说，他能提前半天就感应到我回去的信息。真不知道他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是真的。我小时候也可以，我会提前1-2分钟知道下面会发生什么事情。但是后来长大就不行了，看来你女儿比我灵多了。我只想让她做一个普通人，过普普通通人的生活。那得等到打完仗。只有太平了，老百姓才能过上太平的日子。这就是你现在做的事情吧？谁知道，但愿我做的事情能有一点价值吧。你知道吗？我被枪毙过一次，但没死。刑场上，我又活过来了，被路过的一个看坟老头给救了。那次之后，我回家看了一次妈妈。那时候妈妈还在，也是我最后一次见她。她给了我一个小抹除。
天我醒来，本以为你会为了冒充我拿走我的小猫主，可是你没有。谢谢。我想，如果你要真拿走了它，我现在一定不会帮你。你叫什么名字呀？我是说你的真名，你能告诉我吗？我叫何雨溪，我记住了。你为什么会做你们这一行啊？我要是告诉你，是为了信仰，你相信吗？相信。我相信中国会有好的未来，但要付出血的代价。可这代价太大了，我不能让我的孩子也干这个，明白吗？嘿，如果不打仗的话，你会做什么？写诗，我喜欢写诗。中国的女诗人太少了，我想为中国的诗坛注入点女性的气息。你写过诗吗？当然写过了。那天为了掩护身份，还给恒伟坤念了一首呢。你能给我念一首吗？泥土围拢四方，根却想要去流浪。谁推门走了，谁突然空荡荡。你一定会遇见我，只要还在路上。你一定会爱上我，只要时间够长。说，我这趟能出得去，你没问题的。安全回来啊！哎，过来。将军，根据调查，电力短路原因是有人故意破坏，但破坏地点还没有找到。一军反动，让恒伟将军劳心。唐山君，不要发火。我越发觉得，我们的对手智慧超群。松下君找不到，也在情理之中。松下君，将军。马上出发，巡逻不放。我想昨天晚上出现的那个人不会放弃突围。嗨，叫山本的人，把瓦格纳叫来。哎。
上去。向海英小姐今天不能来给我做翻译吗？根据徐静医生检查，海英小姐气血虚弱。她昨天晚上呼吸不顺畅，我一直陪她到天亮。你辛苦了。女人之间互相照顾是应该的。那还请你今天给我跟瓦格纳先生做个翻译。我应该做的。教授，昨天接到通知了吗 ？Sie wurden gestern informiert。可以把种子交给我吗 ？Können Sie mir jetzt die Kristalle geben? General, wir hatten gestern 3 Tage vereinbart。我们不是说好了吗？3天为限。那是我在不知情的前提下。但是教授，昨天晚上我调阅了我的军化师的实验整个过程记录，我发现您已经生产出了一批种子。General, die Skizzen allein reichen nicht aus, um den ganzen Ablauf des Experiments zu dokumentieren, und auch nicht das fertige Endprodukt. 您的军化师他那些图片并不准确，他不知道我正在做什么，或者是我实验出了什么。瓦格纳教授。我坦诚地告诉你一句，我现在不信任你。Herr Wagner, ich sage Ihnen ganz ehrlich, ich vertraue Ihnen nicht mehr. Was? Warum? Was soll das? 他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了。Was ist los? Herr Wagner, beweisen Sie bitte meine Unschuld. General, was soll das bedeuten? 教授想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了。瓦格纳教授，您的这位保镖昨天晚上在我的山洞里盗取情报，让我们当场拿获了。Wir haben ihn dann sofort an Ort und Stelle festgenommen. General, er ist nur ein Leibwächter, da um mich zu beschützen. 他只是我的保镖，负责我的安全。但是他损害了我们的安全。Tatsächlich stört er unsere Sicherheit. Ich habe nichts gemacht. Ich wollte nur mich aussehen. 保罗说他什么都没干，只是出来转一转。出来转一转。Sie wollten sich nur umsehen? Ich wollte mich nur umsehen. 我只是一个保镖。你只是个保镖吗 ？Sie sind nur ein Leibwächter? Ich bin nur ein Leibwächter. 是的，他只是一个保镖。这些东西好像跟保镖的身份不符合吧？您的这位保镖随身携带着间谍设备，是你指使的吗 ？Hat er sie auf Ihren Befehl hin? Nein, ich habe ihm keinen Befehl dazu gegeben. 不是，我来这只是为了钱而已。那保罗先生，你来解释一下。Können Sie mir erklären, warum Sie solche Instrumente haben? Das ist doch ganz normal, dass ich als ein Leibwächter eine solche Ausrüstung habe. Ich muss schließlich alles tun für die Sicherheit meines Auftraggebers. 我作为一个保镖，拥有这些不是很正常吗？为了保证我雇主的安全，我要动用任何手段。你的这些话。
都站不住脚了。Ich will Sie jetzt nur fragen, wer sind Ihre Auftraggeber? Ich bin nur ein Leibwächter. 保罗说他只是一个保镖。瓦格纳教授，我觉得你不是一个单纯的教授。Professor Wagner, ich glaube, dass Sie nicht nur ein Professor sind. Was meinen Sie, General? 你在说什么？你和保罗另有企图。